大家好，谢谢。又有好几天没有和大家见面了。这几天嘛，事情比较多，我父亲又生病住院了。哎呀，我父亲今年这个身体啊，实在是太差了。今天呢天气比较阴，我们煮了一块腊肉来吃，又有几天没吃过腊肉了嘛，我们自己补一下。你那会烧那个？今天呢，我们就把这个猪尾巴，把它拿来炖了吃。这个猪尾巴炖出来是特别的香。走，搞起，给它烧一下。现在我们准备一点这个干拌菜，这个干拌菜和腊肉煮出来，味道特别的好。水掉了，看，给它泡一下。泡了10来分钟了。我们给它刮洗一下。再给它清洗一遍。这个腊肉嘛，洗起来特别的麻烦。筋非常干净了，金黄金黄的，给它砍一下。直接进锅了给，颜色还不错。看看3节，上火炖起。给它多加上一点水。加大火力，清理一下这个浮沫。不对，没浮沫，今天的是。击开盖子就闻到香味了，嘎。这个腊肉嘛，确实好吃，但是清理起来嘛，真的是很麻烦。
继续给它慢慢的炖吧，至少炖个1个多2个小时。清洗一下这个干板菜，朋友们有没有吃过这个干板菜？挺好吃的。在我们这边嘛，喜欢把它用来煮汤喝，或者是做那个扣肉，梅菜扣肉。今天的好衣服呢穿上了个。煮了一段时间了，我们又把这个干板菜把它下去。这个干板菜嘛，也是特别的难煮的。慢慢的炖吧。又煮了好长一段时间了，我们看一下熟不熟了。哦，出来档了，出锅。找不着给。还有一个尾巴。切一下肉。先蒸坨给它吃嘛。你等不得啦？煮嘛，等不得知道它给你了。烫耶。有点烫。哪天给它吃着？那吃肉才厉害那个这个。你说我饿了说，你看。小猪尾巴切给你吃。奶奶。切骨头上。奶奶。嗯。骨头上。再好吗？不让它晒，叫它晒。我就把正常说，省到下不准手不准让你摘。鸡巴肚。影响发挥，你知道吗？拿下头给它拿着。着。你就吃完个烟的还凉头了嘛？他那个咋的去了你？感觉是个猪尾巴给你搞。检讨猪尾巴吃噻，猪尾巴嘛是我的最爱。来上一点干板菜，这个干板菜嘛是我的最爱。来上几坨肉，朋友们，开饭！满满的一大碗。先刷上一点干板菜，这个干板菜嘛，在我们这边吃的人挺多的。
不错不错，挺香。像我们每年嘛，蔬菜多的时候嘛，都喜欢晒点这个干拌菜，储存起来慢慢的吃。是我喜欢的味道。猪尾巴，板条。这个干拌菜嘛，就是要用这个腊肉汤煮出来，才有特别的味道。哇，有点烫。说它是干拌菜，其实这个菜嘛，就是我们普通的那个青菜、白菜，把它晒干以后，储存起来慢慢吃的。但是嘛，晒干以后跟那个新鲜的时候吃起来就是两种不同的感觉，比较香一点。腊肉，这个是我们家今年腌制的腊肉。这个腊肉嘛，再储存个2、3个月的话，味道会更好。有点脆脆的感觉。在我们农村嘛，更喜欢吃这个腊肉，感觉这个腊肉嘛，怎么吃都吃得口。猪尾巴，非常的香。有点烫。这个干拌菜嘛，市面上也卖有的，大家有机会可以试着搞起，记得要搭配一个腊肉汤哦。